现在呢，云彩呢已经实现了这种向后移动，那么我们看起来小猫就好比在向前飞。但大家有没有发现，云朵经过小猫的时候，都是在小猫的左侧，是不是这样？因为呢，从平面效果上来看，小猫始终是在云朵的上方啊，就好比云朵出现在小猫的左侧。如果说有一朵云出现在小猫的右侧，那么就会产生什么现象呢？就是云朵会盖住小猫。但是显然，好像我们目前这个效果并没有达到啊，给人的感觉就是所有的云都是在小猫的左侧。那么我们怎么来实现一些效果，能够让云彩出现在小猫的右侧呢？好，那么我们来试一下这个积木。对应的知识啊，我不先过多解释。但是呢，如果说这个积木能够成立的话，大家已经看到效果了。现在呢，因为我加了这段积木，所有的云彩只要经过小猫了，它都会去遮住小猫，就好像云彩都出现在小猫的右侧。但这又和我们想要的效果有点出入。我们希望有的云朵在左侧，有的云朵在右侧啊。那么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呢？好，我们又可以看到一些新的积木了。首先，我们怎么决定在左侧还是在右侧呢？这个呢，显然可以用一种叫做随机数的方式，对吧？啊，上面我们就用到了云彩出现的时间，或者等待1秒，或者等待2秒。那么这里呢，我们也可以用随机数，我们产生一个1到2的随机数，每次它执行的时候产生2，我们就可以说，哎，我们就让它在云就在猫的右侧。如果是1的话，那么就在小猫的左侧，就像一个道路的分支一样啊。我们通过路牌决定是往左走还是往右走，那么随机数的1和2就是不同的路牌。那么怎么实现这个分叉呢？我们可以通过如果怎么样，那么否则。好，我先把积木完整的搭接起来。在这里我可以写上随机数等于1。如果说等于1的话，那么我们就让云彩移到左侧。那么左侧的话，我们就让它移到后面啊。这样子的话，就好像猫咪盖住了云朵。否则呢，就让它移到前面。那么这里再教给大家一个小技巧：当我鼠标右键选中这个积木的时候，鼠标选中这个积木的时候，右键点击一下，出现复制了，我们就可以快速的去复制出这个积木，然后做一下修改。现在这样呢，我把显示移到前面啊，顺序有点乱，这样好了，先显示，然后呢，通过随机数这个分支路牌一样来决定我到底是出现在猫咪的左侧还是右侧。现在我们再看一下效果，刚才出现的是在它的右侧，哎，现在是在它左侧了。再观察一下，应该说两种情况都有了。下面呢，我们再完成一个效果。游戏的特点是什么呢？它们不单单像个动画，是不是还需要有一些互动？什么叫互动呢？就是你在操作鼠标键盘的时候，游戏中的角色可以根据你的操作做出对应的响应。比方说，你鼠标点击哪里，它就出现在哪里。那么我们就可以让猫咪被我们的鼠标所控制。当我们点到哪，它就出现到哪。好，我们开始编码了。首先点击绿旗子点击我们先关掉当绿旗子被点击的时候，我们希望给猫咪下达个指令，就是说
你呀要跟着鼠标来走。我们通过运动这边的积木，很容易找到这个积木，它这里有个下拉按钮，可以看到鼠标指针，哎，是不是执行这个指令就可以让猫咪跟着鼠标走呢？我们来点击一下，哎，它怎么会移到这个位置呢？这是因为啊，现在我的鼠标位置在代码编辑区，舞台区呢，离它最近的位置就是这里啦。那么假设我们的鼠标在舞台区的话，那是不是说猫咪就可以移动的就跟着鼠标走了呢？那我们来看看，好像有点问题。我们想想为什么呢？代码执行是遵循一个非常朴素简单的规则。你这边在打点积木的时候，电脑就是按顺序的执行这些积木。那么显然，这个积木在点绿旗子点击的时候，它完成了这个指令。为什么这么说呢？来，我们再看一下。我先把猫咪拖到中间。当我点击绿旗子的时候，猫咪移到鼠标指针。电脑是完全按照我们的指令来指示的，因为我的鼠标就在这个位置，猫咪呢就移到这里了。可是我们的代码后续就结束了。如果猫咪是个演员的话，那么我们给它的指令结束之后，它就下班了，所以它就再也不动了。那么实际上我们的效果呢是期望它一直跟随鼠标指针，也就是说这个积木它绝对不是只执行一次，而是不停的执行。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看啊，有一种叫做重复执行的积木。从效果上我们可以不难理解，移动到鼠标指针这个行为呢会被重复执行。那么我们来尝试一下，是不是？现在呢，它就完全的跟着我的鼠标在动了。我的鼠标指向哪，哎，它就在哪。这样呢，我们就实现了一个简单的猫咪飞行效果。我们把屏幕放大来体验一下吧。事实上呢，这个游戏一个最简单的雏形效果已经完成了。我们用鼠标来控制猫咪啊，让它自由的在蓝天中飞翔。蓝天中的白云也时不时的出现，一会儿出现在猫咪的左侧，一会儿出现在猫咪的右侧。积木其实并不难，当然其中涉及到的知识啊，需要小朋友们慢慢的去理解消化，这样子呢，日后可以做出各种丰富多彩的游戏效果。好了，我们的体验课内容就到这里啦。